大家好，我是罗美丽，今天要带大家认识两位思婷家族的新成员，思婷丰盈修护系列。这是一组可以帮您做到蓬松又顺滑，滋养又强韧的洗护产品。哎，听到滋养强韧，我估计有的人啊可能会联想到原来的思婷固元系列。是的，没错，如果您之前喜欢用固元系列，那现在您就可以选用这组新品了，它们可以给您带来双倍收获呢。我猜现在有的人啊看到视频时长就开始讲了，不就是洗发水和护发素吗？有必要讲这么多，讲这么久吗？我跟您说，还真是值得讲这么多。为什么呢？您啊别小看了他们是洗护产品，但实际上我们自己也是投入了很多的研究和心血的。所以您看，如果我不把这些跟您讲清楚，您都可能不能理解。就是咱们安利的一款简单的产品，它其实都蕴含了很多不一样的科技和实力的。那您想，要是您不知道这些，您不把它讲给您的顾客，那顾客又怎么能真正的感知到产品的真实价值呢？所以我认为，这是我们作为安利营销伙伴，咱就有责任要把这个产品讲好讲清楚。那在这里啊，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个人感受。像我自己呢，以前也用过各种各样，甚至是说价格很贵的洗护产品，因为我本身啊也很在意这头发的蓬盈啊、蓬松啊这样的问题。但对比下来啊，我自己就觉得还是咱们这款产品最称心、最好用。那它到底里头蕴含着什么样的科技，可以支撑起它蓬松又顺滑、滋养又强韧的效果呢？那今天就让我给大家好好讲一讲。首先来说蓬松又顺滑，具体分三步走，哪三步呢？第一，您说头发油能蓬松吗？肯定不行，所以第一步就得去除油腻。接下来，要是您头发软，没有支撑力，那它能蓬松起来吗？当然也不可以，所以第二步就得强韧发根。那第三，如果你这头发是毛躁的，那头发还能叫顺滑吗？那所以第三步啊，还得要平顺发丝。好了，接下来就先说去除油腻。哎，这时啊，可能就有人想了，我头发不油啊，你看干得像枯草一样。哎，您可别理解错了，头发干并不等于头皮干，两者是不一样的。您头发干得像枯草，是因为吹拉染烫折腾多了，毛鳞正受损了的表现。那关于这个呀，一会儿我跟您说怎么解决。但是实际上呢，您头发接近头皮的部分确实还是油的，那所以它依然还是需要去除油腻。那并且油脂过多还会堵塞您的毛囊，影响您头皮和头发养分的吸收和代谢，那时间长了，您的头皮就变得更不健康了。那在思婷丰盈修护洗发露里面，我们则采用了氨基酸配方，不仅可以更温和的清洁头皮，有效去油的同时，它还能保湿。那也就是说，它有很好的去油能力，但它呀还不会让你洗完了以后头发发干。所以您看，如果您不讲清楚，消费者是想不到这个优势的，也看不到这个优势。那在消费者眼里，它就是一瓶普通的洗发水，那他的感知就会是安利的产品好，但就是贵。那您想是不是这个道理？因为他用完了，确实感觉头皮头发都很舒服啊，但他不知道这里面是什么。所以我们作为营销伙伴，您的责任就是要把这个原理，这里头的实力告诉给我们身边每一位消费者。它是用的多种氨基酸复合配方，来帮您在去除多余油脂的同时，还能帮你的头皮头发保湿。那并且啊，我们也做了实验，它确实比行业上大家常见的洗护产品的去油力、保湿力要超出了2到3倍的效果，那这也是对它实力的有力证明啊。好了，现在头皮是不油了，但光是把油控制住了还不够啊。事实上啊，有很多人为了头发蓬松，能拥有一个高颅顶，会想各种各样的方法，除了去油，还会用夹板夹啦，用蓬蓬粉啦，上定型啦，但依旧啊是不用一会儿，头发又坚持不住扁塌下来了。那这个呀，归根结底就是因为你的头发又细又软，根本不具支撑力，所以就容易扁塌了。那要怎么做才能加强头发力量呢？哎，接下来马上说到的第二步，强韧发根，利用洗护产品里头的发根成膜支持技术，就能帮您直立，真正做到更持久、更肉眼可见的蓬松效果。这个技术能够在发根形成一层保护膜，那这一层膜呢，一来可以增强发根的支撑力，让你的头发不再是软趴趴的，可以直立起来。那再有一个，它还有一个好处，我跟大家说，因为这个膜本身啊，它就可以保障让你每一根头发独立不粘连，它呢就可以容易呈现出根根分明的效果。
所以您看，当你的头发清爽不油，发根又不再是细软无力，能够根根分明的直立起来，那这样不就能给你带来即时且持久的丰盈蓬松的效果了吗？为了让大家更直观地看到使用思婷丰盈修护系列之后头发的蓬松度到底发生了怎样的变化，那接下来啊，让我们一起来看个小实验。这对比效果很直观哈，你看这羽毛确实比咱们的头发丝更容易看出直观效果，一下子清晰的就可以看到它瞬间蓬松起来了。那对于它的瞬间即时的蓬松，大家是看见了效果，但是咱们还会睡觉啊，或者戴帽子啊，难免会有遇到压头发的情况，不是？那这时啊，大家对它的蓬松持久度就有一定的要求了。那蓬得快，塌得也快，肯定也不行。那我跟您说，别担心，它的持久度一样也很好。那接下来咱们会通过按压、吹风和控油力的测试来验证它的蓬松持久度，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它的实际效果究竟如何。怎么样，这对比效果够明显的吧？所以啊，还是像开篇说的，您可真别小看了一款洗发水。其实不管是雅姿还是思婷，你只要细心留意，用心了解，你就会发现啊，咱们的产品里头真的是有很多的科技和学问的，它们都是可以经得起考验，能去佐证它的效果的。所以您看，这些不就是我们的实力底气吗？好了，那说完去除油腻、强韧发根、让头发蓬松的部分，咱们继续来说第三步，平顺发丝。您想啊，即便是这头发蓬啦、脸小啦，如果说头发是毛毛躁躁，这气质和颜值不也大打折扣吗？所以啊，美呢是一个整体，少了哪一步都是不可以的。那您看，刚咱们不也提到了，在生活当中是有很多的动作很容易会导致头发的毛躁，让毛鳞片受损不服帖。所以这里就得提到思婷家族的一个重磅科技，就是我们自己的专利强化修护因子。那在这组产品里头啊，也同样添加了这项科技。那它呢，不仅能够帮助您修护表面的毛鳞片，让炸开的毛鳞片重新回到闭合平顺的状态，那同时呢，它还能够深入到头发内部，由内而外的深层修护。那这样一来，你的头发不就可以重新回到顺滑健康的状态了吗？那好了，我说到这儿啊，估计大家马上就会想到，哎，除了蓬松又顺滑，您不是说还能够滋养又强韧吗？那这个强韧啊，跟这个专利强化修护因子有没有关系啊？那当然是有关系了。您想，当头发顺滑了、健康了，是不是就可以帮助您实现强韧？而且大家还记得我前面提到的发根成膜支持技术吗？它能给头发套上保护膜，那不也是可以实现强韧，让您的头发没那么容易断裂？那这样的好处不就是可以维持住您的发量了吗？那所以您啊，就一定要记住了，我们的专利强化修护因子和发根成膜支持技术，它们都是可以帮助咱们的头发实现强韧，减少断发发生的。那接下来呢，咱们就来看一个韧度小实验。因为用人手啊，不容易让大家客观的看到力的作用大小，所以呢，我们就专门选择了非常精准的砝码来辅助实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它的实际效果到底如何。您都看见了哈，对比见真章，这头发确实是变得强韧了很多。那强韧说完了，咱们接着继续来说滋养。您看今天啊，像生姜这个成分很常见，在洗护产品里头用的就比较多了。那它的目的是什么呢？
不就是想要改善你头皮血液循环，就是要滋养你的头皮，那这不就是相当于土壤需要灌溉的道理一样吗？对吧？那因为啊，这健康的头皮才可以长出强壮健康的头发来。那我们又有什么能够更好的滋养头皮和头发的成分吗？当然有了，我们就添加了三个很好的天然植萃养护因子，其中两个呢就放在了洗发露里面滋养头皮，分别是无茱萸因子和柳山芽因子。我跟您说啊，这两个成分对刺激微循环都是非常好的，而且它们不仅可以帮助您改善头皮的血液循环，同时呢还能给头皮提供养分和保持头皮的水润，那这样你不就能拥有一个健康的头皮环境了吗？另外它还有一个是胡桃子植萃因子，就加在了护发素里面，它呢就可以更好的养护你的发丝，并且它还可以像太阳伞一样照在你的头发上，那当您出门的时候啊，就可以帮你抵挡阳光紫外线的伤害，让你的头发不易发黄干枯。所以大家您就知道了，如果您能把三重植萃因子全部集齐使用，那它呢就能够帮你更全面的滋养头皮，保护头发了。那好了，现在咱们就来总结一下，斯婷风盈修护系列主要就是通过这一项成膜技术、一个专利因子和三重天然植萃来实现蓬松又顺滑、滋养又强韧的，让你的头发不只是蓬松不易断，还能顺滑有光泽，帮你摆脱油、细、软、塌、稀的困境。那这套产品适合什么样的人呢？我告诉大家，我认为不论男女、不论老少，只要他对美有着更高追求的人，你想是不是他都应该用这套产品，对吧？那在使用体验上，这次的洗发露是透明无色的，所以您比如说像男士的短发，其实摁一下就够用了。您可别小看这一点，别忘了我们这个氨基酸的配方还有一个特别的优势，就是它的泡沫非常的丰富。哎，对了，那要是有的人说啊，我不光是想要蓬松强韧，我还想要滋润的、去屑的或固色的，那其实您的这些护发需求，斯婷全线的洗护方案里面也都能找到对应能满足你需求的产品，你也可以按需选择或组合使用，来帮助您释放更加出众的魅力。好了，那听到这里啊，我相信您就知道该怎么把这组产品与您的顾客进行沟通推荐了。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期待下次再会。